那么的刚好。你这样焊，你要把它焊起来会很难哦。比如说那个4、5、6、9那个，我看过。然后加几个键，然后放进去。那你焊不起来，因为中空嘛，很多中空，你没办法来用进去。那你看起来你要给它想一个姿势，看到就是最漂亮的那种。是这样子还是往哪边来？应该是像外面比较漂亮。最后4支了吧？希望是。没有啦。又是这样子，然后又那么多人蛮无聊，他都。大哥，老师说你很无聊才来的。还有，还有，好，所以这个是很沉闷、很无聊的工作，它就会重复的动作。这样子里面已经拆了这么多根螺丝了呢。起来。不会吧？哎呦，没有了。没了。耶，来吧，然后老师再来嘞。吊起来不要，大师这兄，很重哦，这很重哦。一般应该用那个。用吊的啦，用搬的。北宋爱讲卖橡物件好不好？一样这样。用吊的，是不是大师兄？哪有这边哪里？没有在里面吧？在里面刚刚有那个 B 的孔。逼的孔啊。对。钻。先把这个减速机逼起来就是了。逼。这个不是。继续转，加油，转，总有一天会转到的。像一般我们真的做这种事情哦，我们会做一个含多路，有那个牙插进去，然后这边转。一个手轮。对，这样转。不是。对啊。刚刚我有看到。有到了。N12的，N12。对不对？这个够不够长？不够长。不是吧？太小了。那个是的，这个大概2根就够了。牙有没有牙？太小了。是这个吧？对，这个。啊，这种是太短了。可以了，有上来哦，松了，松了，你不能一个方向，松的啦，一个方向直接这样，松了，然后现在调就上来了。哪有，根本就没起来。一啉烧酒醉啦，你唔好再怪啦。那个牙不够长，已经到了，牙不能再锁了。没有，就是锁要逼上来，那个螺丝不是全牙的。对哦，你牙不够长，是前牙的。敲的起来了，从下面敲。一拉就拉起来了。那用堆高机吊的。那不是有那个环吗？那个环。哎，拿那个胶铁这样弄一下，拿胶。要用8度蜡。对，8度了，会掉吗？那个那个太大，那个太大了。
吧？没有。它两个是啮合在一起，所以要先让它脱离才比较好，要不然意大利面是很容易拉出。然后这边夹这个。有没有在开啊？冇啊。我第一個食到15檔，我們係15檔。你最高級摕來個切啊無？最高級3箍個切啊無？你安尼你拍。他们一定可以怎么跟他出来？帮他吃的。鸭子就是对，如果直接把它敲开。哦，你要用撬开的，啊，你跟着往那边，要切了吧，现在牙刷不一样刷。切掉这个。你只不你帮多吗？对，到了。好，要他要前，开来对。你等一下，哎呀，要再前进一点，一路。这个往下面有香啊，吊起来，对，好，吊齿轮香啊，这边往上面吊齿轮香。吊起来，它是能够。啊，你有螺丝啊，吊环它没有？你给这个往哪里留一点？对啊，这样，对不对？拿对不对？对吗？拍手。收几架就好，无要紧。那我们做起来一根那个圆棒之类的。真可以啊。多几个。这个地方是不是比较少？是，因为它没有了，主要是按一下，因为他们如果你整个那个太多了，那有螺丝太多了。比较少。掉了它就行，掉了它就行。你用讲水啊搞，无安尼啦，你用讲水啊搞。你用讲水搞，你买啦，别是的。不一定的。就那个现在就怕说哈，万一里面有一颗螺丝没有踩到，那就笑死了。
洗一下就好了。个10分啊，按那边都有猜是。了，都有猜。东巴路要调整。这边要拆啊，哎，那边有锁。狼买的也可以。哦，那大师兄看到没？哦，漏很多油。大师兄，那它油封本来就坏掉了嘛，这边会漏油很怪啊。一般正常这里不会漏油，是不是？对啊。来往上吊看一下，好不好？把螺丝口这怎么不会漏油？对啊。都是拆开的。一般我们装的时候我们这边都会涂那个真空胶然后锁紧再加油就不会漏。你是说这个旁边这里是不是？还是里面这里？那个这边涂真空胶，然后我们会涂8字形的。那就折竖起。哎，对。那它这个原厂的为什么没有？有，干掉了，都干掉了。哦。它有一部分是粘在这上面的。哦。对啊，它锁紧以后就变很薄了，有一些被挤出来。所以一般就是我们会修这个减速机，就是已经油加好了，就来就整组吊上去锁上去就好了，是不是？哎，没有，那个油没有加好。然后先涂那个真空胶或者缺氧胶。对。然后锁紧以后。对。然后再加油。再加油，对不对？对。啊，所以这个减速器应该没有人在修，就是直接换新的了吧？对。啊，这个有胎疤的吗？看你要放哪边啊？拉回去。没有，这边。哦，好，放。掉螺丝哦，这个掉螺丝哦。好来。好，来。这一跳出。好，对。好了然后现在剩下第1轴，然后拆完了就没了。再来拆第1轴就是了。对。再来要拆第1轴的部分。我们的库卡的6轴的机械手臂，从4、6，然后再3、再2、再1，这个最后1轴，第1轴。这个你住这边吧把它抬高。